有位小朋友跟我说，格力乔姐姐，我想听奥特曼唱孤勇者，今天就让赛罗给大家唱原版，贝利亚唱印度版，卡蜜拉来唱改编版，泽塔唱的奥特曼版最好听了，你们听听看谁唱的更好听吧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都一样，骏马黑马，这蓝绿的披风，战马战马，你最卑微的梦，直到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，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。觉得赛罗唱的好听就长按点赞鼓励一下他吧，下面请离开手机一米远，贝利亚唱的可能会有点难听哦。爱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无悔的模样啊，爱你对峙过的绝望，爱你不肯哭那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，爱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怎么的衣裳的连缺口都一样。贝利亚这唱的是啥呀，给他发狗头表情包批评他。我们还是来听听卡蜜拉唱改编版吧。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都一样，去吧黑马，这蓝绿的披风，战马战马，你最卑微的梦，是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，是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。卡蜜拉唱的还不错嘛，比我唱的还好听呢。最后让泽塔来唱大家最喜欢的奥特曼版。托雷基亚贝利亚加库拉斯加库拉，堕入黑暗的迷茫挣扎的模样，泰迦迪迦特利迦耀眼光芒的赛迦，赛罗高斯与戴纳合体的力量。泽塔唱的好像有点搞笑呀，这四个奥特曼唱的孤勇者，你们会喜欢哪个版本呢？记得偷偷告诉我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